各位同仁大家好，我是坚持，我是1999年这个参加台达。好，我叫 Mark， 我在台达已经服务满30年。我叫林世基，我服务于台达满10年。我是廖世杰，我在台达已经工作20年了。我叫罗群章，我在台达已经待了快31年了。我是杨秀玉，服务了41年。是 PSMB 的 RD 工程师，叫谢欣涵，然后在台达已经10年。我叫吴景明，我现在在 PSMBG 担任电子设计工程师，然后现在已经在台达已经待满10年了。我是郑玉山，那在台达服务25年，目前是在常务部。我是杨秀玉，那我目前在服务的单位是 FMQE， 那服务了41年。我是 FMBG QES 的冰培慧。我今年工作已经满25年。我是 FMBG QES 的陈怡琳，目前在台达待了20年，已经20年了。那台达在学术界其实风声不错，那有机会可以进来台达面试，所以那就是我毕业的第一份工作，就是选择台达。我选择来台达是因为台达的部门很多，可以让我学习到很多东西，而且在学术界或业界的风评其实都算数一数二，所以我选择台达。在台达工作的时候，不会让我们有孤军奋战感觉，会是有很多人帮你协助一起解决问题。周遭朋友啊，不认识认识的，他就说：“哎，请问您在哪家公司工作？”我就说是台达电子，然后听到的人几乎大部分都说，都抱以很羡慕的眼光。然后我也觉得很荣幸在台达上班。进来这边，我觉得我们的老董啊，他是白手起家的，而且是那一种很勤俭，然后又给我感觉说很温暖，像一个大家庭一样。谢谢公司，谢谢董事长，对，还有一些对于照顾我的一些长官跟同事们，非常感谢大家的照顾。人家是黄毛丫头到欧巴桑，容颜变了，然后体态也变了，我对台达服务的心 是不变的。就是在台达25年的工作岁月里，我特别感谢台达有机会进到这个这么好的一个企业，那这个真的是我人生中的。就是这20年来，我们都没有后悔。感谢台达让我有一个家，谢谢。这很感谢大家在工作上面的付出，跟对公司这样子的一个贡献。过去的10年、20年，有机会一起共事，那也希望我们能够一起再做挑战下一个10年。非常感谢他们这么久的付出，然后呢？不计较成本，不计结果的付出，这是让我们看在眼里，真的很感谢。那未来希望能够持续的能够大家一起携手合作，然后把这个公司带到另外一个境界，这样子。20年的，像我20年算是之前的，有30年的、40年的，对不对？那都还在啊，然后都还很这个兢兢业业，在自己岗位上面做事，所以这个台达，我想员工是最宝贵资产，但是你真的看到这些人，你才会有这些感动。我不管走到什么地方，你都会发觉到有很多兢兢业业的，这个日夜匪懈的，很努力的工作的同仁，这一点是最令你感动的。希望大家这个每天睁开眼睛呢，都很想上班。下班你就快快乐乐回去，跟家人这个好好过你这个家庭的生活。